已经开打疫苗的日本5号有一名30多岁女性，在打完辉瑞疫苗后出现严重的过敏反应。她在5分钟内出现咳嗽、呼吸急促、眼皮肿胀及全身发痒等症状，当场接受急救后，目前症状已经减缓。据了解，该女子有气喘、甲状腺功能低下等旧疾，这也是日本首例出现严重过敏的反应。日本疫情持续下，也让负责防疫的政府员工出现严重超时工作的情况。在今年1月，每人平均加班122个小时，其中有人加班高达378个小时，已经大幅超过过劳死红线的80个小时。也没有员工在家远距上班，遭到外界痛批太血汗。不仅有外国变种病毒入侵，5号也传出日本也出现了2例被认为是本土变种病毒的案例。根据庆应大学的研究表示，此变种病毒和之前在南非与巴西发现的类型不同，并且会弱化疫苗的效用。当初お約束した3月7日までに宣言解除することができなかったことは大変申し訳ない思いであり、心よりお詫びを申し上げます。防疫专家表示，日本的疫情可能还需要2到3年时间才会走向终结。记者林玉珍报道。